嗨，大家好！现在呢，我在都市路上啊，向春生路方向骑行。刚刚已经骑了1点几公里了，从家里出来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在春生路上向东骑行。这里呢都是熟悉的街道啊，来来回回走过很多回了。现在呢，骑过 S4 高架路啊，向莲花路方向骑行。春生路啊，这一段非常漂亮啊，不但绿树成荫，骑行道呢非常宽敞，而且是封闭的，骑起来非常的安全舒适。现在骑过伟业路，继续在春生路上向莲花路方向骑行。
今天天气还是蛮热的，所以呢，我还是穿着短袖衫，而且呢，今天是多云，说不定有可能会飘一些雨来。天气呢也是闷热啊，但是呢，也不能阻挡骑车出行。今天呢，也是打算就从家骑到可以骑行的地方啊，随意的转转。第一个目的地呢，就希望在前面的莲花路啊左拐，再通过一段富闽公路转到桂林路，到桂林公园附近啊，尤其是康健园边上的绿道上呢，作为第一个终点啊。现在呢，我从春生路啊左转进入莲花南路啊，对着呢就是梅龙的招牌了，就是梅龙镇一个闵行的区域，最靠近徐汇区的区域啊。上海的骑行啊也有很多交通规则，比方说像这种左转，它是可以跟着这个汽车啊一起转向啊，反而呢就是人行灯虽然是绿灯，你不能骑行，你要跟行人一样啊，推车步行才行。还有一些地方呢就会有明确的标志啊，不让单车通行等等吧。就有一些法规呢可能还是有一些地方的色彩，所以每到个地方呢就尽量要遵照地方的这些规矩来，就不容易惹麻烦啊，也尽可能的确保自己和别人的安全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在莲花南路上向富闽路的方向骑行了。这条路呢，也是我非常喜欢骑行的一段马路啊，因为跟刚刚的春生路一样，非常的宽敞的骑行道，而且呢是几乎封闭的一种状态啊。看到前面的饿了么的一个骑手啊，放慢的速度，不断的在看手机。盯着 APP 上面应该是接单吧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在这些骑行道上啊，最应该避开的啊，或者最应该注意的就是那些送餐的骑手。这些人呢，为了能够提高效率啊，有时候是不要命的，不但超速，经常呢是无视交通规则，逆行是家常便饭。像刚才我在等红灯的时候啊，看到很多摩托车、电单车的骑手啊，主要是那些送货的啊，根本无视信号灯，飞快速度就冲到了前面。
今天呢，我还是骑着我新买的那台360的单车，因为骑了2天呢，我感觉状况非常好，而且呢，跟我那台旧的360呢有了一个比较啊，就是明显的这台新的呢，它的性能要更好一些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它有非常好的自动的系统，就刹车非常好，再加上呢，它可以在上坡的时候呢使用慢档，所以呢就感觉啊，那台旧的呢要去做一次大的维修，换一些零部件才行啊。今天呢，我还打开了我的手表上的 APP 啊，就是监测骑行、计算你消耗的卡路里等等功能的这么一个 APP。其实以前呢也经常会打开，但这段时间呢，好像早就把它忘得一干二净了啊。这样的话呢，就会有个具体的数据，就你一天到底骑了多少路，有哪些路段呢是爬升的，用了多少时间，消耗了多少能量等等啊，就会有个数据。也算是一种监测吧。经过了蛮长的一座桥啊，店浦河桥，继续在莲花南路上骑行。是每次在等红灯的时候呢，还是可以看到有很多人，不管是骑单车的还是骑那种电动单车的，很多人选择无视信号灯，他只要判断是安全的，他就这么冲过去了啊。这好像是一种常态啊，虽然并不是每个人都这样，所以呢，在这方面的意识还是稍稍的弱了一些。但我觉得呢，还是尽可能的啊，按照交通规则、信号灯来行驶骑行会比较安全，对自己对别人都是啊。而且我觉得像我这样的骑行吧，不是赶时间，不必争分夺秒，更多的呢是休闲骑行啊，看看风景，感受一下自然。所以呢，每一次过红绿灯呢，正好可以啊有稍事休息啊，缓一缓。我觉得对我这种年纪的骑行者来讲啊，这应该是一个正确的选择啊。
现在呢，已经骑到了富闽高架路啊，这个富闽路了。虽然我没看导航啊，但是呢，我感觉这里呢就是应该右转，顺着富闽路啊骑行一段，直到看到桂林路的招牌再左转。前方呢有一个富闽高架的一个路口，这条道呢是我们开车几乎到市区必须利用的一条道路啊。但是呢，这段时间啊，就感觉这个富闽高架是越来越不敷使用啊，越来越拥挤，车流越来越大，行车体验越来越差啊。真的有时候如果短距离啊，10来公里还不如骑单车呢。前方有牌子啊，左转呢就是锦江乐园。上一次我专门到这边来骑行过的。这边呢有个新西南汽车站啊，应该是长途汽车站吧，还是公交车站啊？边上呢就是锦江乐园站，这是1号线上面的一个站啊。从新庄出来应该是第3个地铁站，显得有些老旧了，因为这是上海的第1条地铁线。前方呢是上富闽高架的又一个路口。
上海的马路呢，经过了好几次的调整啊，对于那些外地车牌的车辆呢是越来越不友善啊。像这些高架路呢，每天限行的时间段啊越拉越长，所以呢，现在越来越懒得开车到市里来啊，因为为了要避开这些限行的时段，有时候真的非常的麻烦。礼拜六呢和礼拜天节假日呢还是可以的，就是跟本市的车辆同样待遇，但是呢也避免不了就是堵车啊。这边呢，地铁啊，从前面开过来，这一段走在路面上。前面路口呢，我就要拐弯了，拐到桂林路上啊。现在呢，我从沪闵路啊左转到桂林路。桂林路呢，就是指向桂林公园的一条马路。虽然呢也是一条比较宽阔的马路啊，但相对来讲呢没有沪闵路那么嘈杂。原本呢一直背着一个双肩背啊，一个是天气转热啊，背着呢这个后背啊出汗不舒服啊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每次要喝水的时候呢，都必须要把包取下来，就不大方便。现在放在车前的这个包呢，随时够得着，一有红灯呢就可以停下来喝口水什么的，所以呢也减少背负的这种负担啊。所以我觉得这种车头包的设计还是挺不错的。
这一段路呢，应该是在修啊，路上坑坑洼洼，补丁绕补丁的。对面是徐汇区工人文化体育中心，每个区呢都会有这样的供市民休闲的地方。我在这边呢发现了一条河畔的小道啊，不知道能不能走得通。这条小道，我的理解应该就是漕河泾了吧？看看前面有没有标志啊。现在这些小河冲呢，通过整修以后啊，都会把它变成一条可供步行或者骑行的绿道啊。但看来呢，这边投了。看来呢，这段河畔的小道还在修整啊。所以我们继续回到马路上。对面的是上海师范大学，相信的目的地就在前面了啊。桂林公园附近呢是非常好的一个居住的区域啊。这边呢不但有桂林公园，还有一个康健园啊。顾名思义呢，就大家在这边健康游乐的地方。左侧呢就是上海师范学院啊，可能现在叫师范大学吧。桂林公园呢，以前专门来过很多次，就是旧上海的流氓大亨黄金龙的私宅。里边呢，因为变质了桂花啊，据说呢，他老婆叫桂生。如果真的是因为他老婆的缘故变质了满园的桂花，那也算是流氓中的痴情人物啊。既然是绿灯了，我就到马路边上去兜一圈。虽然呢，我骑的车是没有办法进到公园里面去的。这个呢，就是桂林公园。皇家花园旧址啊，有这么一个上海市文物保护单位的牌子。边上这条不起眼的河呢，就是漕河泾啊。
等一会儿呢，我会再去康健园边上的那一段绿化的很好的潮河金畔啊，去骑一段，可能也会在那边呢休息一阵啊。因为今天戴这个手表呢，它可以随时看到今天自己骑行的距离啊。刚刚看了一看呢，大概接近8.5公里的路程了。这一段的潮河津呢，应该还没有进行一种改造和美化啊，所以还是原汁原貌的一种景象。抄一条小路啊，骑到大街上去。现在呢，来到了曹二堡路上，我是特地呢在这边兜一个圈啊，主要呢就是围绕着桂林公园的院墙啊走一圈。之前呢，我到市里面来骑行啊，大部分都是用的共享单车啊。结果呢，还入了一个坑。我一般很少关注啊，每个月这些支付宝啊扣钱的情况。有一回我稍稍注意了一下呢，就发现啊，共享单车居然每个月都扣我16.8块的月费啊。但是我心想的，我以前只买过1个月的月卡，为什么连续在扣钱呢？这就是陷阱，就你不小心的时候呢，就会掉到坑里去，结果呢就白白给他扣了好几个月的月租啊。当然，现在呢及时止损，取消了这种所谓的包月，其实这几个月根本一次都没骑过。这边呢就是桂林公园的正门了啊，一般的都从这个门进去，但现在的大门紧闭啊，应该这个正门在维修，都必须呢要走这个侧门，就刚才经过西北门，还有就是最早经过的那个南门。你看整条马路啊挖得个一塌糊涂，我相信呢跟那些地铁啊这种大的交通公事有关啊，所以呢也没有别的办法。忍耐一下，只能，但是右侧呢，就是那个桂林公园的院墙，还是保留着中国园林的那种一贯的风格。现在呢，我在桂林路上稍稍骑一段，就准备在前面的红绿灯呢左拐到潮河津畔的一条小道上啊。
现在呢，我骑过桂林路，骑到康健路啊，就是漕河泾边上的一条修整的不错的小马路。这边呢，紧挨着漕河泾港，就是漕河泾河啊，这条马路像骑行在公园里面一样的感觉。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段马路，所以我就放慢速度啊，欣赏一下河畔的这些林荫，感受一下公园的这种氛围。所以住在边上的这些不起眼的民居里面的老百姓呢，很有福气啊，在家门口就可以逛公园。原来这边呢是上海应用技术大学啊，是一个大学的校园。看来这个附近还是有不少的学校啊。我把车停一停啊，到这个河边来观望一下。对面呢，可以看到那个桂林公园的南门呢，门前的这条漕河泾港，就一路这么过来。对面呢，一片绿树丛中就是康健园啊。这边呢就是康健路了，一条漕河泾港边上的小路啊，非常美的地方。顺便呢，我就可以喝喝水，休息一下。好，我们继续骑行。顺便呢也换了一块电池。到了这里呢，就很愿意放慢脚步，并且呢，想稍微的停下来休息这样的地方啊。因为确实这边呢也有好多的像这种凉亭啊，市民在这边休息、吹拉弹唱的地方。这边呢有一座小桥啊，从这座桥呢就可以进到康健园里面去了。我把车停着，走到这个小桥上面去观望一下。其他都我跟你说，我上家公司后来单位有多少？这个就是康健园了。只能走路进去啊，但是单车是进不去的。这个就是漕河泾港啊，弯弯曲曲的过来，左侧就是康健园啊，右侧河畔呢就是一片市民休息的地方。这边呢是另外一个方向啊，虽然前方那些房子都很老了，但是呢这块地方啊不失为宜居的好地方。
好，现在呢，继续在潮河金港边上的这条康健路上骑段。没走几步呢，就来到了柳州路啊。现在呢，我穿过柳州路啊，继续在康健路上骑行。这边呢就是潮河金街道办事处啊，这一段的康健路呢应该从来没来过的。骑行的路呢和行车的路还是有些不太一样的，它会尽量呢指你一些比较小的径道啊。现在呢，从康健路啊骑过沪闵路，应该说呢又回到了沪闵路上啊。
现在呢，骑过了龙巢路，这边呢有一个漕宝路地铁站啊，就是1号线的地铁站。前方右拐呢，就是我今天骑行的第2个打卡点——潮汐公园啊。虽然我知道公园里面呢一般都不可以骑单车的，但是我就到它门口呢来打个卡。这是一片啊，以前就保留下来的公园。现在啊，这种绿地很多了，公园也不稀奇了。但是以前呢，像这种公园啊，真的是难得的休闲的环境啊，特别是住在边上那些居民的经常利用的地方。这里骑着骑着呢，就骑到了曹东支路上啊，没有来过的一条小马路。我在这边呢，再导航一下我下一个打卡的目的地。下一个打卡地方呢，就是上海体育馆。左转到田中路，继续骑一段。前方呢就是潮汐路啊。现在右转又回到了潮汐路上，很大的牌子啊，上海体育场，算是上海的奥林匹克中心吧。分了好几期啊，从最早的上海体育馆，当时称为万人体育馆，后来建了游泳馆。最后建了10几万人的体育场，这些年呢一直在装修啊，可能要为上海下一次申请奥运会做准备吧。但是听说呢，上海体育场馆的改建、重修工程呢，基本上告一段落了啊。今天呢，我们也去看一看。
这边呢是交通比较复杂的地方，你看那个高架系统，还有地面的公交系统啊，交织在一块儿。眼前的呢就是上海体育馆了。但即便这种体育休闲的地方呢，估计也不让单车骑行了。但我们可以到门口去稍稍的转一圈。你看啊，这里连骑上去的路都没有。这边呢就是徐家汇体育公园，禁止非机动车通行，非常奇怪的一种安排啊，当然也无所谓。当然，那些散步道上应该也不让骑单车啊，那我们也没有必要去挑战了，就围着这个体育中心的外围啊走一段。你看啊，上面专门有写着，不可以放无人机，不可以攀爬，不能抽烟，还有一个要命的就不让骑单车啊。那么好的路，宁可一个人都没有。那我们就是能骑到马路上去了。这边呢是零陵路啊。右手边呢就是整个体育中心，包括体育场、体育馆、游泳馆等等设施。马路的左侧呢也都发展成了商业街区啊，相当不错的地方。
兴南路啊。现在呢，从零陵路左管道也是一条非常幽静的道路，来走一段。这边呢已经是天耀桥路了啊，和学土路交界地方，一条内敛但是有内涵的马路啊。这里呢也形成了自己的一个商圈，好多各种各样的餐馆。既然来了，就到里面去转一转吧。现在骑过了南丹路啊，感觉这条马路啊，车越来越多。这里啊，人实在太多啊，我就在天业桥路上掉了头，准备走一段南丹路啊，往徐家汇的方向直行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来到了南丹路上了。
前方200米呢，这是徐光启的纪念馆，也是徐光启家族的墓地啊。以前呢也曾经来过，那我就把徐光启纪念馆呢作为今天骑行的最后一个打卡点。现在呢，骑过潮汐北路啊，继续在南山路上骑行。这边呢就有徐家汇站一个地铁枢纽。前方的牌子呢写着徐光启纪念馆。那我今天从新庄到徐家汇的骑行呢，就以这个纪念馆作为终点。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，再见，拜拜。